涛心灵文化园区简介：兰阳平原核心枢纽，宜兰县的罗东镇、三星乡、东山乡以及圆山乡四个乡镇的枢纽中心，可说是宜兰的核心地带。安农溪从前方绕行，水利涌泉贯穿其中，水秀山明，灵气生动，这里是自然荟萃的园地，雾涛心灵文化园区。敬天地，顺父母。在行脚路上，推动孝道的行者，要从社会动荡中启迪人心的步伐，带领众人把孝行放在心中，沿途聚集大众的孝心，来到雾涛园区，这处推动敬天地、顺父母的心灵所望。你们也学习严先生的精神，父母也要提早保健养生。所谓的孝顺，孝亲父母，顺应子女。再有三天有雾涛缘起与创办人李兆珍。1993年，雾涛心灵文化园区创办人李兆珍从台北回到故乡宜兰，定居在泉水灵秀出处的园地。1997年创立雾涛池上饭包集团，成为国内最大的饭包连锁店。在事业与生命不断屡创高峰之际，李兆珍相信雾涛心灵文化园区是为他的团队带来力量的来源，让雾涛能持续坚持给人生活便利，把饭包是做给出外人吃的，一定要用心做的理念，做到顶真与亲善。有感于天地造人，顺应父母的生命灵动，感恩成就良善事业的社会大众，李兆珍接任母校五节国小的基金会董事长，感念母校的教育之恩。而在社会的角落，需要有雾涛着力的地方，便当盒盖上的爱是开放的传播平台。随着李兆珍的行脚，将雾涛心灵文化园区一步步打造成自然环境共存的兰阳圣域。因为我这个雾眼生态已经是在民国82年，我从台北回来，发现这个宝地，它水是从地下长出来的。要我以前的感应就是说，天地给我们的时间是大家平等的，没有输，没有公输。哦，你较有钱，一天还过日休息；较无钱，嘛是过日休息。所以讲，咱人伫这个事业真无闲，这工业社会中间，大家爱身体爱休息，爱接受这个上帝的天地的那个能量，所以这个地方就变成一个很好的一个福地，也希望能够跟大家共同分享。因为天地给我们的能量不是自己拥有，应当是大家能够来分享。园区特色景点净化人心。雾涛心灵文化园区开放以来，致力于提供优质的休闲环境，提升大众心灵素养。在环境的规划上，雾涛的同源圣门象征有缘则缘，
走进方圆与正直之间都能纵情参悟，来到悟缘长廊，步步前行，体悟人生。自信法轮则是帮大家找回自信，集合身口意，用身体的力量推动，用心观想，口说好话。坐落在莲花池的禅莲院则经常开放给各界办理讲座及心灵禅修的去处，让每位走进禅莲院的朋友都能静心安定。汇集大圆山脉与安农溪水的天然涌泉可作为净身之用，洗去身体与心理尘埃，以更洁净的身心感受生命的美好。雾涛园区还有参天的树林和花草幽静，在园区里步行探索，会有柳暗花明峰回路转的惊奇，象征着人生的道路充满契机。这个氛围听起来很精神很好，一进来就感觉到非常的那个，好像有一种很美妙的那个园地这样。是现在的人都是很忙，然后就那感觉好像哦，在这里如果能够坐着静静的听，静静的听那个国乐的那个演奏，然后又欣赏这里的一些建设，看到那个这个我们这个研究协会这个主人的那个用心呐，哈，还有那个一些小桥流水啦，就是感觉上好像觉得说，哎，真的是会。你这样的话就让你人心会很平静，然后我觉得就是真的是一种很好的精神享受，是这样。国际文化交流激荡场域，雾涛心灵文化园区在软体服务上和各界交流热络，接引各国青年走进雾涛园区，提供创意墙面，让不同国家的未来领袖挥洒生命色彩。优质的会议场地让意见领袖沟通与脑力激荡，在这座与天地皆心的园区讨论出更成熟的人文与社会关怀的方案。这个场域的主人就是我们的福佑委员，那他得知我们将会有一群国际的志工来这边做服务的时候，他就非常慷慨地说，我可以提供两面墙让孩子去做创作的部分，所以我们孩子其实非常高兴的在这边可以做一些挥洒，所以在那个墙面上面其实是每一个国家他们的传统的服饰都在上头，每个国家那个文字语言都是你好都是在那上头，所以在这边其实透过一些文化的交流，其实很符合这个园区的形象，其实他们也是很兼容并蓄的。艺文大师与孩子的创意平台。2014年12月，雾涛心灵文化园区与现代雕刻大师王秀起以及国立宜兰特教学校合作，举办秀艺起立艺文展览，正式奠定这座园区朝向艺术生活化、生活休闲化的特色发展。雾涛展示馆成了大师匠心独具与孩子发挥创意的分享平台。人为善，与大地为友。雾涛心灵文化园区敞开大门，以为大众服务为使命，提供休憩空间，抚慰心灵。走进雾涛园区，感受敬天地、顺父母、与人为善、与大地为友的生命契机。